好，我们先来进行一下这两款手机在夜间拍摄4K 每秒30幅的影片，两者的稳定度跟亮度差异。我们先试着开始走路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开始跑步。大家看看这个夜间摄影表现，不知道大家会比较喜欢哪一款的实际录影效果呢？